大家好，我是杨仔。今天郑州下雨了啊！从昨天晚上，我记得没错的话，应该是夜里1点钟，然后一直下到现在，估计今天的雨还会下一夜。小区那个地下室就车库嘛，都已经进水了。我看那个北三环文化路也有积水，这场雨挺大的。然后下雨了嘛，也没去干活。本来今天约着跟设计师去沟通一下，看哪里不那啥了，也没去，你知道吗？雨太大了，关键是我没有雨衣，对吧？我们的车开车也怕把车淹了，然后就没去。然后中午的话，我跟杨嫂我们两个去超市，囤了点食材，然后够今天明天嘛，因为这2天有雨，简单在家做个饭吃。看我们买的有啥吧。哎呀，这可是俺俩冒着雨去买的啊！还有雨水在上面。对，看上面还有水的。螺蛳粉。也没有骑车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拎回来老重啊，买的太多了，买了2包螺蛳粉，然后这个是叫什么？大米。散装山东大米。还有面条。面条，今天做焖面呢。买了个面包。面包，早餐面包。土豆。这个叫什么？土豆呀。马铃薯。potato。红薯。红提豆。就买了一个都这种长的这个大米。就买了一个这什么泰国柬埔寨长香米吧，杨嫂让买的。还买了一包这个西瓜籽。还有一个豆角。今天我们2个抬杠了啊！打开，小伙伴们，打开。今天我们2个抬杠了啊！他说这个叫龙豆，我说这个叫什么豆？莲豆。反正就长这个样子。这个豆角很好吃，看一下人家打的价签。哎，龙豆。不好意思啊！又买了肉，五花肉。又买了一条3花肉，买5花的没挑着，然后只挑到了3花肉。还有买了3个番茄。对，就这么多东西。也没花多少钱。那个叫什么？永辉超市倒闭了，现在我们这边只有一个大张超市了，这花了127块8，望一望。我的媳妇儿真的贴心呐，知道我喜欢喝，对吧？你看这水管够，这也管够，可以，挺好。看着媳妇儿慌。我不疼你谁疼你？是不是？看到没有，小伙伴们？蒸面条的话，就用这种面条，稍微细一点的。对，稍微细一点的。然后先给锅上气，给面条先蒸上。盖上锅盖。对。然后媳妇儿说这个豆角掰的比较好吃，然后把这个龙豆给它掰一下。葱给煸上油吧，我拿点葱啊。不吃葱，弄点姜头中。放点葱有味儿。葱我感觉做蒸面条有个怪味儿，不好吃。谁家炒菜不放葱啊？你都听我的，我做饭你都听我的就行。不喜欢蒸面条放葱，还喜欢蒸面条放番茄，放土豆，还放土豆。你这不就直接就配菜吗？这我跟你说，那个小土豆放里边，面条黏糊好吃。好，你说的对。小伙伴们看，这我买的3花肉啊，基本上都是肥的。条件好的话，炒菜的时候可以用猪油，但是我家条件一般，就用普通油就行了。行吗？行。那姜给我拿过来就行。小伙伴们想吃焖面的可以记下教程啊，先起锅烧油，看那边准备的配菜。这是杨嫂版焖面，这个肥的比较多，也没必要放太多油。好，你说的对。谁炒菜谁当娘呢？愿你开来就。好。我说了我做的，他非得他做。我做的好吃，五花肉先煸出油，再放点花椒、大葵、姜，再点点盐。它现在切的五花肉真厚。你切的姜也不细。那你不刀呀，要不然包着姜面条你吃了嘞。那肉块大吃不带劲。我就喜欢吃小的。五花肉炸的差不多了，叫番茄，是不是？下大汁。今天焖面绝对香，油多，豆角、
毛豆放进去。我特别喜欢吃这个厚一点的这个豆，我也喜欢吃。炒出来不容易软，还香。对，土豆。今年唯一切的漂亮的是这个土豆。为啥？买了一包没用完，用了一半，剩下的一半豆芽给蘸点炒肉吃。我不好吃豆芽。咦，你不好吃你就不吃了啊？放点老抽。这油烟机开的声音太吵了。点色。不开油烟机这天做饭没法做是不？太热了。放点鸡精。要是冬天我们两个还能忍一下，现在忍不了。放点盐。炒一会儿，加点开水，馒头这个就可以了。面条蒸好了啊，现在开始拌面。停！得了，你不挖了这汤，有点太干太死了。不用挖，你就听我的，我不喜欢挖汤，麻烦。那自信。以前他做的时候，你知道吧，都是把汤先盛出来一点儿，然后就省得到时候蒸出来太黏或者太干，可以加汤，可以调整。现在他超级自信，我就不挖汤了。你就这么有把握，你调这个盐味儿和这个汤是刚好。一炮打响。啥一炮打响啊？一次成功。一次成功。不好意思啊，不会说话啊。刚才还嫌你放的菜多，这一看还行啊。我刚尝了一下，好像有点咸了。没关系，我就喜欢吃咸的，因为干力气活了嘛。吃的太淡了，没味道。豆角还行，不是很咸。盖上盖子，再焖个5到10分钟，开火烧。可以开饭了啊！媳妇儿今天蒸这个，无论从味道还是粘稠度，还是就是各方面都是相当完美，给你100分。不对，唯一有点缺点就是有点咸了。你没发现这面有点烧了吗？刚才你接了个电话，我已经吃过一碗了，这是我吃过的碗，再来一碗啊！再来一碗，可以。给蘸点来菜，还不让我放土豆。不过说实话，放了土豆确实香。好，可以了。小伙伴们，这一碗吃下去，对不对？再配个这，啊，小伙伴们，完美。这不得起飞喽！开饭了，他刚才已经吃过一碗了。我说给你打鸡蛋汤的，你也不让打。算。好，这点。这是应了我妹那句话，打了灯也找不着这么好的媳妇儿。好，开心，必须开心。这个龙豆，还有那个芸豆，还有那个四季豆，咱老家叫四季豆是吧？我也不知道叫啥豆角，都可好吃。还有那个扁豆角，我特别喜欢吃，就是这种的，感觉比那种长豆角好吃。耐炒，而且不容易软塌塌的，就吃着很香，特别是跟肉配，得劲。辣出来。涮辣住了。这涮啊，它辣的时候可不是辣喉咙啊，辣心，它是辣那个嘴两边儿。哇，那感觉特刺激，你知道吧？特别是辣到的时候，你再整一口啤酒或者喝一口热茶，瞬间起飞。有没有同感的小伙伴？不过小伙伴们一般都不吃饭，你知道吧？吃完了，饱饱的，还有点撑。今天下雨啊，媳妇儿，也不能出去，要不然又该让我陪她一块逛街了。下次再见，拜拜。